大哥不要忘记，最旁边还有一位义大犀牛义哥大义。观众朋友，欢迎您继续透过未来体育台、未来娱乐台跟未来精彩台欣赏在桃园球场今年台湾大赛的第3场的比赛。前面的4局打完之后，形成比较紧张的一个拉锯战，2比1。中义兄弟呢一开始是1分的落后，但是在4局的上半呢，扔下2分是反超了1分。在这个半局，立猛要面对的是第9棒的游击手王胜文。王胜文在今天第一次其实是打得相当强劲，而且有所设定的一个球，但是被3垒手李宗贤的每次给拦截下来。那一个3垒的一个边线强劲滚地球李宗贤是处理的相当漂亮。李宗贤在下半季加入之后，整个3垒这个地方，我觉得是让一打可以稳固下来哎呦，直接打进到中义兄弟的休息室里面。球数现在是立猛领先，2好球1坏球，目前投了73个球。这个球要考验一下游击手了，接到之后甩往1垒，但偏掉了 ，safe。这是一个半局中信兄弟有一个守名打者上垒的一个机会。刚才提到，就是说兄弟要得分，一定要在守名打者如果能上垒的话，机会就会很高那当然反过来，义大这边就是要避免让立猛在垒上有人的倾向来投球嘛。那这个球有点可惜，当然。陈凯伦的用意是对的，就是说，因为这个球打到3球稍微比较深一点的位置，他想赶快出手。不过这个应该来讲好像还不至于需要这么快的去传到1垒，应该还有时间让他做一个垫步再来传球就是说你移动到那边，那你做垫步直接靠一个甩手来投球的话，你的准确度可能就会比较低那你做一个垫步传球的话，你只是说你要做的是要注意一点，垫步传球之后你要传1垒，你要加速。这样就可以弥补到，但是你跟垫步，你就可以找到方向去做一个有速度的一个传球，可能还是可以拿到这个速度，那稳定度可能会来得比较高一点。记录上给了王胜文一个内野的安打，轮回到第3轮的第1棒张政伟，而且今天呢，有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分数没有像前2战那么高，而且是很接近的一场比赛。对，你看这个接到球不做垫步直接传球，背力上是没有问题，不过方向性就会有一些偏差，因为我们做一个垫步的话，你的等于说左肩膀可以对着1垒手，然后再去做加速的传球那现在有点开了，你只能靠手腕去控制这个距离那么远的距离，你只要出手角度稍微偏的话，那整个到1垒都会差蛮远的。张政伟连3战呢都有安打，虽然是1分之差，1垒有人无人出局了，但是还是让这名左打者就正常来进攻。那立猛今年在面对左打者例行赛被打击率是2成70，也压制的还不错。右打者是2成56。他们中义兄弟是左打为主的球队。这个球勾回来，形成了一个穿越的安打。跑者这时候加快速度，绕过2人，要拼3垒，右外手传过来了。Safe。王胜文最后那一个绕垒的一个加速度确实也是很吓人。右外手高孝仪虽然也传得蛮远的，但是还是阻止不了他。对，那因为现在这种进攻式的一个跑垒，它还这个跑垒也很清楚，打到这个位置只要穿越的话，以右外野一个区前，它是一个斜线区前，它传3垒不是一个顺向，它等下拉的角度比较大所以你在跑垒的过程当中，你先不要减速，你就是全速去跑的话，其实跑到3垒成功的几率都是蛮高的。那比较可惜的是，这个张政伟花花没有顺势向跑到2垒，因为这个球其实高孝宇在传的时候一出手就蛮高的。那张政伟跑到一半是稍微有一点犹豫的，在犹豫的情况下，他为了因为现在是无人出局，安全起见来讲，他是先停留在1垒下轮到第2棒的张志豪，义大犀牛队内摆出了一个双杀的布阵。因为3垒上王胜文的脚程，还有1垒上张政伟都相当的快所以等于是要挡3垒这一分呢有点难度。现在希望能够尽量多抓一点出局数。张志豪在前2场前2个打数并没有安打的出现，一个3振，一个平飞球被接上。这局又是义大犀牛队的一个比较麻烦的时候，又被打成一个安打，3人冲跑者回来。
续的3支的安打送回了在垒上的王胜伟，于是呢，在比分方面呢，现在中信兄弟变成了3-1。那这一局当然就从一个有一点点隐形的失误开始了哦。我们刚才就在提到这个该局的首名打者上垒是一个关键，就等于说一个这个要得分的一个重要的钥匙，你把钥匙打开了，那开始兄弟就有机会得分了哦。特别对利某的，对，特别对利某，因为他真的是从例行赛，其实我观察了很多场，就是他在垒上无人，他用一个这个灰背式的头发，他的球的尾劲跟威力，跟他要的一个位置点，其实他控得很好。那只要垒上一有人，他回到这个固定式的话，这个球第一个很明显，第一个直球速度会稍微降低，再来那个球会开始有点偏高，尾劲也会比较不足。那这个情形下，确实啊，这2个半局掉分都是在垒上有人开始之后，整个状况就开始有一点这个走中了哦。这时候在义大方面呢喊了一个暂停，中信兄弟紧接着下来又进入到中心打线，对，而且就是从这个中3、4、5、6棒在例行赛都是对他有击出过全垒打，他4、5、6棒是面对他的这个打击率又是比较高的哦，所以在垒上有2名跑者的情况下，面对这个3、4、5、6棒哦，对利猛确实是一个蛮大的考验哦。利猛在今年的例行赛结束之后是个人奖项方面已经获得了金手套这个奖项。现在应该处理小球的机会应该也不大了，因为轮到也是左打的周思齐。3垒手还是要有一点点防备。跑者目前在1、2垒上，第一个球是让打者挥空，因为周思齐前面2次的打击，一个游击的滚地球，另外一次是一个界外飞球被捕手给接杀。对义大来讲，又显得是比较紧张了。目前是落后2分，差距不大，但这个半局绝对不能够像前2战一样被对方直接形成大局。对，如果在这个时候把比分拉开啊，那个对，确实来到这个总冠军赛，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啊。我觉得是这样子，有可能教练或许没做，但是选手觉得我应该替球队做一些什么事情，就跟林奕璇在例行赛那一次是异曲同工之妙。所以周思齐第一个球是做挥击，那第2球他可能也想要说，这个守备方可能意识到我不会点啊，那这时候我如果可以做一个好的出局，把垒上的跑点都送到这个2、3垒的话，对球队帮助会更大。虽然前2战他也都打得不错。哎呦，再点，决定捡起来踩垒。真的做了一个触击。不过这个动作比较明显，应该就是周教练讲的，应该不完全是强制性的下打的战术。对，我觉得周思齐有自己的想法因为如果确实要点的话，就是说有暗号大概虽然不会一开始比出来那大概是投手脚抬起来启动，大概就会比出来。那这个有点变成有点想要偷点的一个感觉。那这个球刚才投到比较近的，周思齐有一点闪的情况下点到1垒。那你也看到林奕璇其实第一时间也没有意识到这个周思齐是一个短打，也是因为有一个比较偷点，那启动比较晚了。要不然这个球如果是有一个区前的话，这个球点这么大只，有可能3垒就会抓到出局数那也这时候100%的一个区前了。2、3垒有人轮到的是第4棒的林智胜。今天在第2个打击也超出了安打，后来也回来得分，是带动了第4局中义兄弟的攻势，也连3场有安打。这时候李猛当然要小心的投，1垒上当然还有一个空间，但接下来的打者也都很难对付。对，我想现在这个时刻的话还没有掉就是说1垒这边还有一个空间对林智胜。我是觉得像这个迷你哥讲的，稍微有一些空间在，你就不用太硬拼一个太中间的一个角度了那形成满垒对这个利猛未必是绝对的坏事意大利内野守备也比较好处理，对，比较简单。像现在就是一个很单纯的一个曲线的防守。那现在就看这个投打对决之间如果是比较引诱的角度，林智胜能不能耐住性子不要去追打比较低角度坏球。但是如果利猛有一个失投的话，林智胜能不能掌握？投得很小心，对，投得很小心。
现在形成了1好3坏。下一棒是今天的前2次，都有把球打出去了，一个飞球，一个滚地球的蒋志贤。哇！界外！哇，这个球听下去真的太危险了。对，所以说这个林志胜等的是立猛的失投球，那立猛在1好3坏拼这个球。真的拼得太冒险，拼得太冒险，这个球真的扫出去就真的，这3分再进来哦，这有一点就被拉开了。第2站恰恰那个3分炮就很类似。球数现在来到2好3坏，立猛面对林志胜，2、3垒有人1出局。一样抓一个比较高的速球，打成了一个界外。哇，刚才真的距离这个界限标杆呢，真的没有差太远。对，打出去哦，这距离是绝对够，现在是不是看得在标杆内还是标杆外哦？哇，这个球幸好是在标杆前有旋出去哦，要不然这一下这3分再进来，整个气势可能就有点被击垮的感觉哦。3垒上张正伟，2垒上张志豪，也不想轻易的投出保送，所以都投在一些比较高角度的一个速球，现在还是2好3坏。对。那现在来讲，林志胜其实他也有一点点把这个击球点稍微再带进来一点点，所以说你看这个还有一点就是立猛现在的直球速度也稍微比较慢了一点，跟开赛148现在只剩下140，所以你这个用直球要抓到就机会不大。变化球来一个扫到了3垒的方向，对，这个打出去心惊胆跳。对，这个球迷两样情啦，穿黄衣服的很高兴，这穿紫色就有点担心了。这也是季后赛最过瘾的时候。对，这场比赛目前来到中半段，义大球迷当然希望这个半局能够尽量减轻损失。哇，打得相当的深远，在左中外野方向上去了，真的被他扛了一个3分炮，大师兄。哇，在连番的缠斗之后呢，这个球还是被林志胜给命中，哇，还是没有要闪躲的一个状况哦。我觉得说已经投到球速落后的话，当然1垒有一个空间不去运用，真的是有点可惜啊。那再就是说，我们刚才提到，就是说立猛在这个直球速度已经剩下140公里，这个违禁稍微也不足的情况下，还在2好3坏不用一个变化球来做一个策略性的配球啊。而且这个球又有一点失投哦，投到比较中间偏高。那这个我刚才就讲，林志胜就在等你的失投球，他也掌握住了。那这个分数拉开的话，对义大整个这个气势，我想现在是一个蛮大的一个打击啊。这时候叫暂停，就要赶紧做一个投手的更换。这一棒呢是一个3分的全垒打，把比数现在拉开到了6比1。连续的3场比赛呢，同样都是由背号36号的罗华伟率先的上来。哇，在同一个打席哦，你要看到这一位打者打界外全垒打，然后再打全垒打，哇，这个几率更是非常非常的少见。林志胜当然不是一般的打者了，这个球还是被他掌握，一打出去哦，当然胡金龙跟林哲轩根本只有转头了，退都不退，这是一记3分的重拳。我是觉得这个到最后这个用直球跟林志胜对决是
反而是对林志胜比较有利啊。那你这个又失投投到比较偏高，那你可以看到那个界外全垒打的时候，他对那个内角速球他已经掌握的相当好了哦。那一垒的这个空间没有应用，真的是稍微可惜点。即便这个蒋志贤上来，你这个时候满垒你要换左投来面对他，都还来得及，都还来得及哦。刚好是从右打又来到左打的蒋志贤。蒋志贤在这一系列，当然整体的一个打击也没有像他前后的这2位打者来的这么好。对，一打这个真的是一个狠狠的重拳，然后哎呦，这个球有一手扑过去也没有拦住，蒋志贤这时候也补上了一支安打。所以今天呢，有2位真的很会在桃园打全垒打的打者，高国辉跟林志胜都开炮哦。林志胜这一支是更有杀伤力的，是一支3分炮。现在最重要是义大要赶快稳住阵脚，把这一局给结束掉，因为比赛毕竟才来到中半段，也都还有机会5分之差。那罗华前2战的后援也表现不错，2又3分之1局，投球被打了3支安打，3个3振1个4死球，并没有丢掉任何的分数。连3战呢，他都接在这3位的这个羊头之后。现在面对的是彭政闵，今天彭政闵呢上垒率是100%，一个保送跟1支安打，带有1分的打点。这一局哦，就是要赶快止住失血啊，然后把这一局结束掉。那5分的一个落后，这个气势要真的内部的气势要稍微重整一下，那好好来这个打，不是没有机会。就好像这个在第1战的时候，突然一打在一局里面追到只剩1分差的时候，让恰恰也跳出来做一个精神领袖的一个这个讲话哈，让内部的一个凝聚力不要专注在掉的那6分，而是在专注在我们还领先1分，那整个心情就不一样了。今天一垒上是蒋志贤，那蒋志贤也在第2战跟第3战呢都有安打的一个出现。他在首战的时候就一个出神球的保送，所以整个中信兄弟就如一开始球评周教练讲的，整个适时的安打也好，整个安打的串联还有整个面向是比较广。对。这些打者真的成熟度比较高了，在机会来临的时候，他们知道怎么去设定做攻击，而且掌握度也真的是很高啊。这个球，看看叶雷神，那好像认定是并没有出棒。球数现在是形成了1好球2坏球。高了一点，形成了1好3坏。现在又是一个球数绝对的一个落后，那变成以恰恰的经验，他大概就是在锁定你的诉求哦。如果你角度投的比较甜一点的话，他也是会不留情面的挥击啊哦。果然是快速球就全力的挥棒，球数现在形成2好球3坏球。彭政闵在首战呢是100%的一个上垒率，3安打1保送，在第2战呢又有1个保送跟1记关键的3分炮。今天打3分炮的则是有第4棒的林志胜，这个球扫到了左外野方向，但是左外野手看起来掌握到了，把这个飞球呢给接杀，跑者要赶快的回头，现在形成了第2个出局数。哇，这个球虽然是一个出局数，不过恰恰这个打击这个掌握甜蜜点掌握的相当好，只是比较可惜这个仰角没有带出来，是一个强劲的外野平飞球啊哦。所以当你在球数落后的时候，面对这些有经验的打者，他们知道像1好3坏的时候，我想恰恰就有比较大的一个空间，所以就是说，如果投进来我就尝试拉一个长打，那2好3坏的时候，我就确实集中我的球心角，我的挥击轨迹就不用做的那么长啊。所以他们很清楚在这什么时候该做怎么样的一个挥击方式哦。现在轮到的是许基宏，今天呢前2次的打击当中呢，也有1支2垒安打，带有1分的打点。野垒上呢还是超出安打的蒋志贤，安打数方面呢，目前中信兄弟是9支，义大犀牛队是4支。
局让中信兄弟得到4分了。我们在过去2战也有提到在中华职棒的总冠军战的历史当中分数绝对不能够被对方拉开到4分或者是4分以上，因为这个分数跟例行赛的这种差距是不一样的我目前呢是5分了，在义大方面呢还有5个半局的反攻，先一局一局来，先把这一局给结束掉再说。这个半局至少先，反正掉的分数已经既成事实，那该挡的要挡下来。以外，就是我刚才讲，进去里面真的是要重整自己的一个气势，因为比赛还没有结束，你都还有机会。但如果你心里有一点放弃的话，那这个比赛就一局一局就过去了。这个球一棒落空，我在首战呢，罗力是投了3又2/3局，那第2战的兰斯伯只投了3局，进入到第4局就退场。那这一个半局一开始投得很神勇的这个利蒙呢，也投不到5局就退场，这都对义大来讲确实是陷入一个比较不利的一个状况。虽然他们的牛棚真的很好。这个球扫到了右半边，又被许继宏呢打了一支右半边的安打，上跑者现在上2了。今天许继宏也是火力全开了今天打的第2支安打的出现，这也是今天中信兄弟的团队的第10支安打。所以说今天一开赛利蒙把速度加得那么快，其实我就在担心说他那个续航力会怎么样，因为有时候我们大概如果有在运动的选手就知道，冲刺是没有办法冲太久的，你全部冲刺让你厉害一点，你冲400公尺很厉害了，你要冲1500公尺全都到底都用冲的，那真的你没有训练不行。所以我在说，这个利蒙在一开赛均速投到148，他在例行赛从来没有这样子过那种148是测到最快球速，不会是均速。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大概第3局的时候，这个整个体力我都掉下来就很快，而且这个让打者在第一轮的时候，你看的速度是148，然后他第2轮打的时候突然只剩145、144，他反而会觉得说，球变慢了好打了现在轮到的是8棒的郑达宏，今天达宏呢前2次的打击并没有安打的出现，一个飞球被接杀，另外1次是被3振。跑者呢目前在1、2垒上，加上打者在内呢，这3个人也都是这个左打者。球数现在形成了1好球1坏球，而且进入到第2轮呢，利蒙即便想要做一些这样的体力的一个延伸跟调整，就不是那么容易了。对，速度自然就稍微往下掉。对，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从第2轮开始，第2轮的张志勇就开始有一些掌握了那张志勇那个第2次打击那个出局数，其实是打中外也相当强劲棒打到了反方向的一个界外，球绝对不能高起来，现在形成2好球1坏球。不要忘记了，这个达宏也是在第1战的这个补刀的一名选手当时还是打了一个清垒的安打，带了3个打点。等于说1、2、3战都有这种3分的关键得分快速球，结果是走在比较外角高的位置，形成了2好球2坏球。在2垒上是蒋志贤，1垒上许基宏。这个半局在中信兄弟方面呢，也已经是打到了第9位的打者，对，刚好已经打到1轮。这一局就从王胜伟的一个这个游击方向的一个内野安打开始，整个延伸出来哇，又投到满球数了。现在来讲的话，如果是满球数的话，垒上2名跑垒员会做一个启动。那你又不想保送，你如果这个时候有安打的出现，那掉1分是必然的。那第2分如果在外野落地的话，也有可能会再进。室内的牛棚呢，背号17号的张耿豪也持续的在做准备，因为接下来义大又跟前2战一样，变成是被迫要做一个车轮战。结果这个球是让打者挥空，结束了这个半局，但中信兄弟攻下了4分，6比1领先。